还有不到1周就立冬了，我们常说立冬开始补肺，为什么呢？立冬之后啊，天气变冷，空气干燥，而肺呢为焦脏，不耐寒且怕燥，又与口鼻相通，容易受到外邪的侵袭。再加上近几年新冠、甲流、支原体等病毒呢，主要攻击我们肺部，所以主动预防，尽早的补肺很重要。那冬主藏，冬天我们人体吸收和储藏功能增强，是补肺的好时节。那该怎么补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3个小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可以经辨认之后啊，用中成药来调理，比如补肺丸，它呢直接以补肺命名，由黄芪、熟地黄、党参等多味中药材配伍组成，能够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。像肺气不足导致的气短喘咳、干咳痰黏等情况都能用。第二个呢，可以按揉一下肺腧穴，每天呢用手掌以肺腧为圆心做环形按摩3到5分钟，能够宣肺理气、止咳化痰。第三个呢，适当的进行锻炼，比如做一做太极拳、八段锦等运动。最后呢，提醒大家，冬天到了，尤其是老年人群、老慢支、老喘咳等慢性肺部疾病人群，以及阳过后肺部受损的人群，要重视我们肺部健康。立冬开始补肺，不喘咳，少遭罪。